一辈子的贵人，一辈子的天使，一辈子的守护神。那我们对于我们的候选人不是吗？三个角色大家念一次，来，贵人、天使、守护神。你知道吗？你现在的候选是你当引导师把他成全引导的，那不就是像爸爸妈妈生了孩子的吗？生了孩子的以后哪有不教的、不养育的呢？就有老天去养哦。你不知道上一次后续就提醒大家了，那一个灵要下来的时候是多么的 horrible， 是多么的担心吗？我从婴儿出生的时候，我不知道怎么去点塞点丢，我不知道怎么去防御外来的细菌的干扰，因为我只是一个 baby， 我是懵懂，我无知。结果我们的明明上帝说：“你放心，世界上面有一种伟大的角色，一直会守护着你，他是你的天使，他是你的贵人，他叫谁？妈妈。有一种非常优质的角色叫做妈妈。我们每一个灵才敢下来，你知道意思没有？才可以去度过10月的怀胎，然后到最后面生下来2年、3年、4年，那一些都是要非常注意、有爱心的在旁边照顾呢。不然有一些呢，就是早夭就这样离开了呢，因为那个时候是最脆弱的。那我们的引导师还不是？你度了一位求道，还是嗷嗷待哺哎。他随一个风吹雨打，他碰到了一个佛教的，他碰到了另外一个完美大师的。我跟你讲，就像大风大浪，他的信心不像大树一样的根那么扎实，啪就吹倒了，知道意思了吗？所以我们是这一些你度的人，你是周围众生的什么贵人、天使、守护神，大家要记得，不要到最后面呢，你就不理他了啊。所以呢，为什么要当一辈子的贵人？因为人生，大家念一次，真的是没有回程票，所以没有 NG 了。我们从来 NG， 从来倒带，从来对不起。所以我们最后呢，这个辈子，你一定要有4个字，请跟候选人念一次：了无遗憾。念。所以我们一点遗憾都没有。其实我们那个时候，你要来这世间租用这个肉体，你是排了多少的队吗？是照排队的呢。因为现在的人，你看，尤其是现代，那一些仙佛要下来打帮助到的，还要排队呢。因为现在盖房子的很少呢，少子化，根本也不盖了，对不对？我问你们，你们想再盖吗？你看看，所以有一些年纪大，不是你纵然是年纪轻的刚结婚的，现在这一些困到也是很不想再生孩子。所以你知道要租用到这个肉体，你有这个肉体，你知道是多么的感恩吗？你排了多少的队伍，你才轮到你有这么好用的房子吗？你看神经系统、免疫系统、智力神经系统，全部都就位，眼睛就是眼睛，鼻子就是鼻子。你看笑得多灿烂，只是现在有一些人伤心忘，到现在还没笑。我觉得你伤心忘要修正一下，因为你租用的房子那个系统大概有问题。真的，你感觉很奇怪的，别人已经笑到那边去，还是在座的前道，怎么一回事？有一些人到现在老我就不爱笑了。嘿，怪你呢，你哪一条系统有问题啊？精神系统。所以我们要帮助别人灯灯点亮啊！我们现在很奇怪了，就好像呢有一个人盲，他眼睛是瞎子耶，可是他每天晚上出门都要提着灯笼。那他提灯笼干嘛？对，让别人看到他，不要撞到他，不然天天都是元宵节呀。他
只要晚上出门都是提灯笼，你就是瞎子，你干嘛提灯笼就乖哦，就喽。其实要让人家看到他，不要去撞到他，但是有一天的时候，他还是被撞到了，就在角落那一个地方。跌倒了以后，赶快站起来，不然躺在那边干嘛？起来了以后的第一句话就是：“你是瞎子耶，你没有看到我提着灯笼耶。”那个对方说 ：“Excuse me， 对不起，你才是瞎子，因为你的灯笼里面的火老早就熄灭了，你不知道。”而现在我们就是最怕的就是这样子，一直在怪别人，一直在怪别人。其实我们自己的心灯已经会花体了，还不知道。现在领导者最怕的就是这样，干部最怕的就是这样子。就明明是你的过错，但是你一直在说别人有错。我跟你讲，你这个队成前小组已经没希望了。你知道成前小组如果业绩要是一直提升是什么？对不起，都是我的错，各位，是我的错，你们太优秀了，我要跟你们学习。明明是对方的错，可是你还愿意去承担，你能够推攻，但是你又能够揽过。我们道场里面如果做不到这4个字，我不晓得社会哪个地方还可以做得到。如果你又是做不到，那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在修道，就是这么一回事，还是你只是在做表面的而已。你知道一个家庭的和谐、合作、和平，你要到最面和乐是来自和谐。动不动就说太太你没有错，都是我的错，对不对？太太绝对不会有错，都是先生的错。所以呢，你要有这样子的一个认知，你怎么会 fight？ 你的家庭怎么会激烈的沟通呢？道理很简单，我们有时候就是一定要注意到，我们也是希望能够按照后学今天所讲的，我们道理也懂太多了，就好像呢，你的电脑里面也安装了很多的 APP， 很多的软体，但是就是没有执行，你知道没有？没有按执行，你在干嘛呢？你只是安装了一个软体，储存在那边，下载储存，但是就是没有执行。你没有执行黄赌软体，那一些赌一直都在啊。了解后学的意思吗？所以执行力才是最重要的。你现在看它，大家念一次：有持性才有持性，有爱无爱。OK。所以呢，你有持爱，持爱。我们修判到你的领导、你的风格就是要持爱，你就是能够偶为人人。我就是希望别人好，我都是希望别人好。别人的过错其实就是我的过错。持爱就是给别人快乐的心，我就是要给你快乐，我离苦得乐，离苦得乐。所以有磁性才有磁性啊，你才能够呢像花一样的芬芳，人家都很喜欢跟你在一起亲和力。一个有魅力的人是他生命状态的能量很高，不是看外在的，不是看你现在的权位。对不起，因为有那个位置才有那个权利。但是呢，有时候有一些权威的人部署他的部署候选。不一定敬爱他，因为他根本没有以身试道啊，他说一套做一套啊，看夸普普啊，你讲。孩子不是听我们说什么，孩子是在看爸爸妈妈做什么。我们的后学不是在听我们说什么，我们的后学是在看我们做什么。道是在行道的，孝顺不是在说的，是在行孝。善事不是在说，要行善，是要做出来的，让四周人有受益。不然的话，你在干嘛？你只是说说吗？好玩吗？你的德性哦，孩子哦，到了学校啊，对同班同学哦，要和气哦，和蔼哦，要爱四周围的人哦，因为神爱世人哦，爱世人才可以当神哦。没有想到妈妈讲完了没有多久，10分钟不到，儿子就听到
隔壁的爸爸妈妈就在激烈的沟通，还有东西飘。你觉得以后爸爸妈妈说了他会听吗？奇怪了，你叫我要和谐、要亲切的声音，但爸爸妈妈你为什么不亲切一点呢？我们有时候就是好像在砸自己的腿，所以我们一定要柔软的心，因为一个有魅力的人，他一定要柔软，像水一样，刀子插下去，它薄了，船过什么？水无痕。真的就是一个有魅力的人，就是像水一样的柔软，人家喜欢跟他在一起，而不是像石头，不是像什么枝干一样的硬。所以世界上面有3种人，希望大家一定要注意心境最高就是像水一样，擦，写字，1秒2秒没有痕迹了。这就是在比赛看谁调试的功夫比较优秀，比较快。碰到逆境的时候，我们调试的看谁比较快。第2种人是像沙一样，海滩旁边的沙。你看写字有痕迹，要等到风吹了，海水来把它捂平了，也不知道经过多久，才没有看到痕迹了。第3种人最可悲就是什么石头刻字所以呢，你看看几千年前的墓志铭，到现在还看到。所以有一些人把小时候的一些人家说过的话，一直经过了50年，还在记得你都不知，而且跟自己过意不去还是透透的搁吞落去，那像牛的胃吗？出来个宝宝的搁吞落去，阿嬷你已经讲几百遍也搁咧讲。所以你看嘛，有一些人就跟后学抱怨水去碰到迄大家大官我的肝拢海去跟这一位大姐互动了好几次了以后，才知道也大家大官已经死掉20几年。